欢的兵，演过星空庙的星。这是台湾的兵，演过星空庙的星。阴阳日月最长生，可惜天理难分明。若有真圣鬼谷子，一出天下定太平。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各位维新圣教所有贤士同修，阿及各位十方善信大德善知识，今天我们继续为各位来禅解地灵人杰。地灵人杰来为各位来的禅解国父孙中山先生中山陵的风水。昨天为各位禅解了唐太宗这一位圣人，到了民国又出了一位圣人，就是孙中山先生。孙中山先生他的历史，他的事迹非常的奇特。从宗教的神道关怀我们来研究就是究竟是什么样的大神投胎转世，有这个大爱的心，有这个慈悲的心，有这个高人千万倍的智慧。孙中山先生他的圣名远播在当代，百年来在世界各国，以一个一介平民竟能把那么大的满清推翻了，把腐败推翻了，这个究竟是什么力量？究竟是什么天神下降来拯救中华民族中华三族儿女，让我们百思不解的。这么大的清朝这么大，竟然被一位医生来把他推翻了腐败的政治，把人民的生存权交还给人民，真是伟大，可以说是上帝的化身，可以说玉皇大帝的化身，可以尊敬为佛的化身。所以我们当下的人民中华三族儿女，我们要认知一代伟人他所经过的风风雨雨千锤百炼的名言。在孙中山先生国父他的身上，我们可以找到风风雨雨千锤百炼的金玉名言啊。所以今天我们要来为禅解地灵人杰
地有灵，出的人是杰出的，啊，地不灵，出的人就没有办法有智慧。首先，我们来回顾，来探讨翠亨村。翠亨村是一个很大的平原，莲花宝地啊，在中山县的翠亨村啊，这四周都是环山啊，四周的环山环抱，啊，在这个地方啊，出一位伟人，就中山村俗话叫做翠亨村。所以这个宝地啊，一个大平洋，很大的平地，莲花宝穴，莲花宝穴啊，所以这位伟人就坐在莲台上，是佛，是观音菩萨，是上帝阿拉啊，都在转世啊，投胎在这一块宝地上，孕育了啊一代伟人，这叫孕育。孕育了一代伟人孙中山先生、孙逸仙啊，他的名字已经阐述了，也是大罗金仙在投胎转世，那名字为逸仙。啊，云游四海，大罗金仙的在转世，在投胎，啊，来到世间上，啊，借用这个躯壳，和祖的流芳所留下来的智慧，和家庭教育，啊，孕育了这位伟人。孙中山先生，他的思想，他的理念，啊，是两个字，博爱。啊，这个是从他的思想理念，他的思想和行为，这以博爱啊为自我勉励、自我精进，所以他的云走十方。即是博爱，将民族理念啊讲给国人了解啊，尊重国人的内心共同的理念，就是博爱，终于推翻了满清政府，这个是我们值得赞叹的。
百万黎明，愿我星空妙地雄。各位微信贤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博爱是在唤醒我们人类，我们要学习他的博爱精神，尤其修行人自称是修行人，但是啊，你的思想理念所说的话语，所有的行动行为，也要有博爱，以孙中山先生的精神，我们学习他，而你即是孙中山先生的圣身、法身和化身，三身即为一身。所以我们的修行，每一个朝代都有，每一个朝代的高僧戒德、大罗金仙修行啊，都有他的精神意义所在啊。犹如鬼谷子啊，他的修行是以修心、修口、养灵、这是鬼谷子的精神啊。鬼谷子成为大罗金仙，大罗金仙啊，鬼谷子成就的心法，所以本维信圣教，我常常在提醒各位要修心、修慈悲心、修口啊，我们要以我们的口讲出利益他人生命活力的话语，修口养灵，然后成圣成贤，这一生来走这一趟就是要养灵，要回家，不然在世间的你争我斗、他杀、恩怨情仇，造成了人世间的悲剧呀，何苦来哉呢？真是可怜的。所以王禅老祖开示我们的唯心弟子，平时就要修善良心、慈悲心、爱心啊，那修口祸从口出，病从口入，所以修口非常的重要。一句不小心的话语会造成你身边的人的生命会凋零啊，这个是要注意的。然后养灵，我们来到世间上啊，走一趟的目的是要提升我们的灵性的升华啊，世间的业了了啊，我们要做到问心无愧啊，才能回到自己天上的家。若是一直在世间上制造各种因果业力、恩怨情仇的时候，
你走也走不开，泡也泡不掉，一命呜呼哀哉、啊、把一生的恩怨情仇的业报全部带走，回到灵魂界继续受苦、欸、所以王禅老祖告诉我们所有唯心弟子们，大家一定要先修心，要修口，然后要养灵、啊、你即是大罗金仙鬼谷子鬼谷先生的圣身法身和化身，多少人数且少人斤斤计较、啊、我们并没有计较到什么，所计较的是烦恼的果、啊、所以这一点我们唯心弟子大家要小心，否则王禅老祖开示我们的大家学易经的八句真言来修行、啊、大家学易经身体健康心安宁，大家学易经身体健康心安宁，大家学易经做出工作可顺心，大家学易经啊，那修行道上可见性，大家学易经公司客户无欺心，大家学易经家庭圆满一条心，大家学易经国家社会定太平，这即是王禅老祖啊他的心法啊，要我们好好的用在日常生活，所以才鼓励社会各界大众们来参加我们唯心圣教的易经大学学修课程，那你会得到身心灵的解脱啊，更上一层次一个层次啊，渐渐的接近我们成道成圣成佛的境界啊。所以鬼谷先师他呢今年鬼谷先师的修行口诀就是修心修口和养灵啊，因为我们大家要注意啊，时时作为心理的警戒自我警惕，那你即是鬼谷先师的化身，也是古德圣人的化身，所以老祖勉励我们唯心弟子大家平时要多以圣人的心法要来印心来觉明，那你即是圣人的再化身、啊、那么孙中山先生他的博爱也是我们成佛成圣的上圣心法，所以古德圣人或者当代的名人他们的一言一行都是在唤醒我们每个人内在啊，本尊的庄严啊，啊，所以今天我们借这个因缘跟各位来啊参禅，来研究古德圣人他的真实性的伟大和妙智啊。各位唯心贤士及各位所望善知识啊，人一旦降生到世间上来，
必有生啊，然后就会有死的一天，生死一念间。那么生的意义在哪里？死的意义在哪里？有不同的禅解啊，古德圣人他们心和念，心生慈悲，心生有爱，则他一生的行住坐卧，一生所行的功德，是能够成圣、成贤、成佛的。啊，若是一个人脱胎转世，在不好的环境里面淬炼，啊，影响了他的人生斗志，他的每一样的思维都是消极、黑暗的。啊，这个人走一生一定继续沉沦下去，这是非常恐怖的人生啊。所以古德圣人每一句真言都有他的真实意义啊。以国父孙中山先生他所提倡的人生以服务为目的，这个名言就道破人生的价值观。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啊，孙中山先生又开始了啊！你有服务一人的能力，你就服务一人；服务十人，你就服务十人；百人、千人、万人，按照个人的心和念来作为准则。所以国父孙中山先生的名言我非常的赞叹啊，国父他所开示的名言就当下性的全国人民几千万几亿的人民所共通要依循的尊严，博爱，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呀。所以我们要赞叹孙中山先生，他的大爱，他的远见，是广义的包容天下苍生。啊，包容宇宙虚空满三千大千世界的神佛、上帝、阿拉啊，诸大神的上圣心华。所以我希望我们所有唯心同修、十方善诸事啊，多读孙中山先生国父的思想，那你会解脱，你会很快乐，会很幸福。各位唯心贤士同修，人都有生就有死，死了之后啊，灵要
依归哪里？啊，死了之后，就有如太极死了之后，升天了。那个有开悟的人升天啊，这一点黑的是世间，升天的还心怀世间的种种众生。那么人没有开悟，一生都在黑暗里面啊，奔波一生，但是里面也有自己的生命的灵光。即使世生世间生生世世辛辛苦苦的走一趟人生，到最后他呢还是光神神光，还会成道成佛去了啊！但是这个是很辛苦，所以平时我们就要以修光明的念头、光明的心念啊，不要修这些三毒、贪嗔痴，障碍了我们的身心，障碍了我们的灵性啊，一生到最后才找一条路，后悔莫及啊！所以这个太极已经告诉我们，了了分明的人生真谛呀！啊，这个就是国父的正确光明思想，博爱，人生以服务为目的，世界大同。啊，这个就贪嗔痴三毒是众生的欢呼思想啊。所以今天我们来探讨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心和念，心与念是光明与博爱才能光明，啊，众生欢呼众生，啊，都在三毒名利贪嗔痴里面在斤斤计较，计较的结果，啊，越计较越多，啊，你的思想灵性就越黑暗，所以要小心。啊，我们身为当代的修行者，我们一定要有这个智慧啊，一定多参考古德圣人所说的话语，他们的行为，他们的理念，啊，我们用在日常生活中，这个即是修行啊。所以修行在日常生活中啊，没有远离我们，所以我们悟了，一悟打破万年黑暗呐、啊。学习百万黎明，演播新公庙的仙。各位唯心贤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地灵人杰的哲学非常的深奥啊！若是我们理解了地灵人杰啊，你处处会遇到贵人啊，处处会啊见到贵人，在为天下
众生再开导一条光明的路。在地灵人杰啊，是先从山川的灵气哲学开始，我们再来研究国父他往生了之后非常的慈悲，向全国人民啊，借一个方寸之地啊，安葬他的遗体啊，在啊大陆南京啊的中山陵的地方啊，这个中山陵，我在民国84年啊去看哦，啊去参拜国父的精神，我和教育部体育司司长简耀辉简博士和廖信雄董事长啊一起到中山陵去拜访，去拜国父啊他的陵寝啊，我们国人对于国父的尊敬有加啊，所以由国家来安葬国父 他的大体在中山陵啊，中山陵的地方是一个很漂亮的宝地，坐北向南坐北向南坎卦啊，这边是南是离卦，啊这隔了一条河也有西啊，中山陵的地方把台阶上去很高，那我一去看罗盘一量起来，坐北向南啊，国父的大体安葬在这里，陵寝在这里，前面是南方啊，它的山形是离方啊，那这个地理我一看糟糕啊，葬到后天的山川灵气的宝地而已啊，以先天卦位完全不符，所以我有感而发，向国父礼敬啊，国父啊，你的大体安葬在这里啊，中国国民党你所创的党啊，将会消失。那时候台湾国民党还在执政，我看到这个风水宝地颠倒账啊，后来国民党与共产党啊，同是国父的创党的弟子
所以国民党开始会衰败，从民国八十五年啊，台湾的政党轮替会圆满。哎，圆满国父他的理念，政党轮替才是真正的民主。果然在八十五年啊，政党轮替啊就成功了，有民主进步党起来，国民党下去啊，接着开始台湾的政党轮替就落实了，现在还是政党轮替，做不好的以人民投票来决定啊，不要以个人的欲望来决定你的领导者。所以台湾政党轮替是落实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远见，孙中山先生他的睿智和他的德政，也是在尊重人民百姓的生命自主权，尊重生命啊，这个即是国父他所倡导的国民党以博爱为出发点。所以国民党的党徽才有听青天白日满地红的国徽啊，这是庄严又尊贵的国徽啊，让我们全国人民看到我们当下的国旗，我们叫饮水思源，要来体认国父孙中山先生他为中华民族开了最新的啊政治德政，全部在这支党旗，在这个国旗啊，青天白日满地红啊，这是国旗啊，这个是中华文化道统，这个是皇帝宣仁皇帝，道道这是孔子，青天是孔子，满地红就是当下，所以这个即是代表中华文化道统的生命和尊严呐、啊。各位维新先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中华文化道统悠悠岁月七千年，一化开天再化辟地，古德圣人心法传世间，当下中华文化盛世的时期就道统的兴盛，易经八卦啊，先天八卦，先天八卦包容的
24亿6400局的人生智慧，也包含了山河大地它的平衡法则。所以山川的灵气哲学是依照先天八卦和后天八卦体用兼备，寥寥分明。那么我们要先了解先天八卦。北方先天是坤卦，南方是乾卦。啊，这边是先天的坎卦，是离卦。啊，这里对卦震卦，啊，巽卦艮卦，艮坎离。啊，这不是乾在北方，啊，这乾在南方，啊，坎在北方。这先天八卦的正确，所以这个八卦的天机，这在谈山川的灵气，要这么排才对。结果中山陵的卦位搞错了，啊，先天这个北方应该是坎，结果坎卦，啊，这个是离卦。离卦，结果这中山陵的南边山形是这样的，啊，这山形啊，这颠倒了。本来北边要坤卦平地才对，南端要乾卦才对，结果地形中间断了视为离卦，啊，这个坎卦是后天的卦位，不是先天的卦位，在后天的卦位最多20年，就运就退了。所以孙中山先生他的灵情葬在这里，先后天搞错了，用后天的卦位来安葬，后天的卦位和地形，啊，只有后天的卦位而已，先天的卦位并没有，啊，吻合。所以孙中山先生他的陵寝葬在中山陵，
啊，他的仙乐天八卦对不对呢？各位有兴趣的啊，把易经研究好了啊，你去看，你就会赞叹孙中山先生一个伟大啊，葬在中山陵，巍巍啊的中山陵啊，我们究竟要怎么样来体悟中山陵它的风水宝地啊？我们就从后天的卦位坎卦来研究啊，你要从先天来卦位来研究已经不符合了啊，所以仙乐天八卦的天机密蕴藏了人世间的万生万物的调和和生存成住坏空，了了分明哎。那么国父孙中山先生啊，陵寝葬在中山陵，他的精神仍然留在世间千古不变，博爱世界大同，人生以服务为目的啊，创造了民主、民权、民生的三民主义，这是他的精神，也是他的心华啊。虽然现在啊，台湾与大陆国共两党各自独立在领导全民。啊，无论国共两党的精神就是博爱啊，人生以服务为目的，这是全民所托，世界大同，天下为公，这是国父孙中山先生他的生命的最高境界，天下为公啊！祝福各位。